还在吃。老婆子啊，还要吃这个辣椒，你喉咙都说话都说不出来了。没这个辣椒。买肉没有？没这个辣椒，一点都下不了饭，每天都要来吃辣椒。你喉咙，就沙哑了。哎呦，又有人骂了，海鸭蛋。哎呦，慢点吃咯，我不跟你抢。天天就要吃萝卜干呢。好吃。有肉。哦，那个是鸡肉，那你吃鸡肉呗。这个你说。哎呦，那里不还有吗？少吃点辣椒，我天哪！我帮你。